猫爸带娃时的精神状态。你那个笑。他妈咋还不回来呢？这孩子咋带呀？咱也不会呀。爸爸，我困得睁不开眼睛了。睁不开眼睛了？那你倒是睡呀。你还是个金毛，生了8个孩子。丈夫看到脑袋瓜子嗡嗡响，孩子长大后，狗爸被烦得恨不得塞回妻子肚子里。看到没？看到没？他刚刚把这只小猫叼过来之后嘞，又去叼那只。你看吧，他把那只叼过来之后，我这头这只肯定又跑回去了。你看，那个小屁股，